又上大货，哇，那边也有鱼，这边也有。上货啦！上货。上货，上货！上货，上货！上货！这下面还有好多大鱼的，这里还有一个网子，看看有没有大货。哎，有哎！哇塞，哇塞，哇塞，哇塞！我以为没大家伙，哇大，哇有耶！我天哪，这里还有一条，这么大。这个是什么？罗非鱼。这个网子网了四条鱼，两条罗非鱼，看到没有？还有那个清道夫。这里那么多清道夫，好肥呀！这个清道夫看到没有？哇，这个罗非鱼太小了。哦，这里还有一条罗非鱼。这条不能吃，不过这两条可以。这两条好啊，这两条大家伙不得了啊！哇塞，可以可以可以！嗯，这种网子啊，只能用一次，因为只要有一次网到鱼的话，这个蟹很容易就断了。这种叫粘网，之前想过很多办法来这里抓大鱼，但是最后的办法只能买这种网了。但是这种网的话只能用一次，用一次的话它就断了，那没办法，很容易打结，不好取。这是第二个网，然后这边网到两条这个清道夫啊，清道夫是最好吃的。因为全部都是瘦肉嘛，是不是？刚才那边那个网也网了，也有两条这种清道夫，还有那个罗非鱼也有好几条。昨天的话就网了三条，因为这个网子的话，我昨天晚上放了一个晚上。这个水流太急了，如果不急的话，我把这个网子放到中间拉过去。不用放在旁边，那个鱼就多一点，但是没办法。不过今天收获还是满满的。你们吃过吗？吃过这种鱼吗？这种鱼好吃哦。也要把它切成薄片的话，用开水烫个几分钟，哦，烫个几秒钟就可以吃了，很新鲜的。好了，我现在把这些鱼把它取出来，都不动了啊。这种清道夫这种鱼啊，它活动力度很小的，活动范围，但是取的话要戴手套，不戴手套的话，你看它的背上这些刺啊，要是扎到手了好痛的。像昨天的话，我的手被扎到了，不过是那个罗非鱼，罗非鱼的话扎到手也会很痛的。昨天网的那条才大，昨天网的那条清道夫最少有三斤半以上，像我取这一条的话也就是一斤而已。哇塞，
两条搞定了。然后这个罗非鱼太小，我就不要了。这个网子的话也报废了，哎，没办法。